贸发局呢是一个非常成熟的平台，他们有丰富的办展经验。 我做我的家族的生意的时候，已经跟贸发局走了很多不同的地方拓展市场。第一次踏入大湾区，希望透过这个机遇，俾大家认识香港嘅原创设计嘅品牌。香港特贸发局嘅展览会咧，佢系有一定嘅质量啦、质素啦，亦系我代表我哋香港嘅品牌一个好好嘅平台。 It allows us to develop the market from here and spread into the rest of China. 咁我哋喺2021年嘅时候已经受到香港贸发局嘅邀请，咁已经入驻咗香港嘅设计廊。喺呢3年间，我哋就发展咗好多唔同嘅系列，因为每一个地方咧，我哋都有唔同嘅设计灵感。咁我哋透过每同唔同嘅地方嘅一啲特色嘅文化，然后特色嘅一啲建筑物啦，可以透过一啲唔同嘅地点，咁就可以透过我哋嘅设计灵感就系通过唔同嘅地区去做一个唔同嘅设计。 我想做一个是香港的手信的服装品牌，所以我做穿着的时候就加了很多香港本土的元素，特别就是在我们的老区会看到一些美好的人和事情，我都融在我的设计里面，所以我每一个布料都是我们家原创。 我们是一家66年的面厂，我们希望把这个生意一直做下去，把我们中国传统的面条呢推广给我们自己的国人，还有把它推向世界。我们的创新的培育，中国还没有的，但是我想通过这个活动，把这个品牌带进来中国，给他们和也可以分享。 We're doing something different with our bio-based leather products, so the support again that they've given us, we believe is going to help us tremendously extending from Shenzhen throughout the rest of China.